我是钟玉馨，我之前有在星巴克待过2年的时间。那我平时是对咖啡还有甜点很有兴趣。离职之后呢，就开始自己在家里开工作室。我叫郭嘉荣，然后英文名字 Carrie。我是金融业，大概工作了快8年。那时候我在加盟的时候，常常会听他们说，哦，我们的中央甜点师是蓝带的。所以那时候就想说，好，那我自己要成为蓝带的甜点师。我在来甜点班之前，我是一名职场心理师。开一家甜点店其实是我一直以来的梦想。那我老婆韩国人，也未来也要在韩国生活，所以我们希望蓝带甜点学完以后，能够一起到韩国开一家属于自己的甜点店。我希望从蓝带这边学到一个完整的体制跟完整的训练，所以我希望之后出来以后能够做出一个自己很满意的甜点，然后可以很开心的分享给亲朋好友。其实一直以来我都没有相关的经验，但是我很喜欢做料理，所以才想要来学习甜点。如果可以学到管理部分的话，那也很好，因为我将来也想要创业，自己开咖啡厅跟甜点店结合，希望可以从中学习到更厉害的知识。对我来说，穿上这一身制服好像是一种身份的转换。我的人生开始往我自己想要走的方向踏上了第一步，开始新的人生，然后开始新的舞台。感觉接下来9个月都会有很精彩的冒险。因为我们成果展是3天都会有负责不同的，从一开始的前置准备到中间的组装到最后的完成装饰，其实我们3个部分都有负责到。我主要负责的就是软性蛋糕跟马卡龙的制作，大部分是负责内馅的部分， cheese 内馅啊，或者是 pastry cream 之类的。 Chef 派了我去做他口中说最难做的巧克力丝片，因为他说没有一届的学生是能自己独立完成，然后他安排这个工作给我，让我觉得算是一个肯定吧。除了自己要努力之外，还有就是要跟同侪合作完成同样的工作， teamwork 其实是在这里是非常重要的。这3天就是有点像在模拟在业界工作的情况，所以让我觉得学到很多东西。从一开始到现在，我觉得收获的都是其他13个伙伴嘛。就一开始我们都是10个个体走进来，但到现在我们好像一个眼神都知道大家要什么，或是要怎么帮忙。我很感谢我先生的全力支援，就是我停止了工作，家里全部都是我先生一个人在负担。最想要感谢的应该是我的爸妈跟我的妹妹。其实我当初也有在犹豫要不要来，但是我妹妹和我爸妈决定推我一把。最感谢的话一定是 Chef Florian 跟 Chef Sebastian， 因为他们真的每天都比我们早上课，然后晚下课，最辛苦的应该是他们。基本上我觉得蓝带就是有给我们很扎实的训练，他们真的在这个整个课程教会了我们很多东西。